刘恺威和尤静茹的恋情瓜，有网友拍到了刘恺威和尤静茹手牵手散步图。从刘恺威和尤静茹的 IP 也可以看出，二人如今都在北京。尤静茹2021年12月官宣结婚，随后又秒删。刘恺威2018年12月和杨幂离婚。尤静茹曾经和周冬雨、张一山合作过《春风十里不如你》。尤静茹是94年，刘恺威是74年，两人相差20岁。